好，既然你们不信，那我就亲自摘下我的义眼，看看究竟是谁在撒谎。警官，现在您怎么看？我叫周凯，2年前因为在送外卖的途中见义勇为，被烧成了一个盲人，却没想到有天我站在自家窗边，竟然会被邻居上门诬陷成偷窥狂。有人！快点走啊！要是被学校和我老婆知道，咱俩都没好日子过。你怕什么？一个偷窥狂说的话，有几个人信？你去哪儿？开门！把门打开！流氓！我忍你很久了。这位小姐，请问你有什么事？变态！你没完了是吧？到底还要偷窥我多久？来人啊！什么情况？咱们公寓出偷窥狂了？还是偷窥一个大学都没毕业正实习的小姑娘？我知道她好像才搬来没多久，看面相挺老实的，误会吧？自从这个人搬进公寓，每天晚上都站在窗边偷看我，一双眼睛色眯眯的，恶心死了。今晚他竟然直接偷窥我洗澡，我实在是受不了了。我偷窥你洗澡？不可能，你肯定搞错了。怎么可能搞错？谁偷看我还认不出来吗？小姐，你看我这样子，可能偷看你吗？你什么意思？你是想说我撒谎陷害你偷窥吗？我为什么要拿这种事开玩笑？人家小王可是名校出身，这还没毕业就又进了江市最好的公立医院实习当护士，至于为了陷害你搭上自己名声吗？晶晶都跟我们同住大半年了，她的人品我们信得过，你最好主动坦白。算了，我根本听不懂你们在说什么，我需要休息了，请回吧。你别想躲，我告诉你，今天这事儿没完，你必须给我个说法。这位女士，实话告诉你吧，我是个盲人，所以根本不可能偷窥你。瞎子，你骗鬼呢？真的，我一直戴着义眼，不信你们看。哼，还说你不是骗人？大家看看，这能是义眼吗？就是义眼，说白了就一破塑料，他这和咱们正常人的眼睛不是一模一样吗？倒也说不准，万一真有这么真的义眼呢？好，既然你说你戴的是义眼，那你有本事就摘下来给大家看看啊！你们要信不过，我摘就是了。哎哎！哎哎！像，太像了！荣老书记，您托高级技术员打造的义眼，外观看起来就跟真的一样。小伙子，为了就整栋公寓楼，却害你失去一双眼睛。今后如果你遇到任何困难，我荣某承诺必定倾力相助，负责到底。谢谢你，荣老。慢着！他要摘义眼给我们看，你为啥拦着？义眼是要定制的，摘一次要护理半天。你们想看热闹，到最后他一个小伙子吃亏，凭什么？他不敢摘，就说明他心里有鬼。你是谁？为什么帮他说话？我比你们更早认识周凯了，这小伙子的确是盲人，不信你们看。周凯自从搬进来，还经常帮我照看小孙女儿，不熟悉我家的路，碰得磕磕绊绊的。王晶晶是吧？你说他偷窥你，你有什么证据？这种事情我怎么给你找证据？你未免要求太过分了。好，他拿不出周凯偷窥的证据，但我拿得出他没偷窥的证据。李大爷，这事儿我自己。周凯，你放心，交给我，还能白白让他们冤枉你不成？大家看完这个，你们还敢说周凯偷窥吗？
看这毡子上的日期，刚好是今天没错。诊断：双目眼球缺失，无光感，一眼台在位，数区愈合良好。他还真是个瞎子！我从一开始就说过了，是你们自己不信。他说的到底真话假话？瞎子，有这么巧的事吗？你真的看不见？当然了，我一个老头子总不至于连这点眼力见都没有吧？周凯，真是你小子，真是太想你了。听着声音，对，你还记得我呀？话说你现在不送外卖了，在干嘛呢？送外卖？不是说你是瞎子吗？你这个骗子！好啊，合着他还真是在装瞎啊。那这么说，偷窥的事儿也是真的喽？天哪，我都没想到，这人城府也太深了。装瞎？偷窥？周凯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别听他们胡说八道。我住在这儿好好的，他非说我偷窥。你把话说清楚，为什么要偷窥我？还要装成瞎子死不承认？他该不会是看见了不说，想以后找机会威胁我和老杜吧？坚决不行。你们搞错了，2年前周凯就是为了救这个公寓楼的火灾，眼睛才受了伤，你们居然不知道吗？救火？哎呀，周凯，怎么从没听你说起过？这么说，你还是大家的恩人啊！救火？这里发生过火灾吗？2年前我还没搬来，不清楚。我听老邻居说，好像有这么一回事。他失明又不是先天的，就是因为那次意外才变成这样。你们要他说清楚什么？我去群里问问，这里有没有发生过火灾。越来越离谱了，一次巧合就算了，怎么可能次次这么巧？那他不会一直在撒谎吧？竟然还脸不红心不跳的，这心理素质，佩服。够了，没完了是吧？诊断书不是都给你们看了吗？一张纸也可能造假呀，都装瞎了，造假一份诊断书又算得了啥？你笑什么？造假？你觉得可能吗？亏你也是个实习护士。医院印章都在单子上，我怎么弄虚作假？也有道理。且不说他办不办得到，兜这么大圈子，他图啥呢？惯犯呗。反正我觉得小王不可能平白无故找他麻烦。那谁说的准？这不得问当事人吗？你怀疑我陷害你？我一个学生因为实习在外租房住，结果遇上偷窥不说，还要被倒打一耙，有天理吗？行了，你一个大男人欺负小姑娘有意思吗？真给我们小区丢人！也不能因为人家是小姑娘，就说是周凯欺负她吧。你们说话可要负责任的。别以为你找帮手我就会怕，今天你偷窥我的事儿，必须给我个说法。该说的我都说了，你们还想怎样？我还说你们不分青红皂白的污蔑，得给我个说法呢。都拿出手机录视频啊！别想抵赖，有偷窥就发到网上曝光他。周凯，我先去送外卖了啊，一会儿来。正好玲姐你过来了，他们说我偷窥女人洗澡，我想请你帮我做个证。偷窥？哎呦，你们肯定搞错了，他一个盲人咋可能啊？而且周凯是我们的恩人啊，当初就是他救了火，我才把房子租给他。怎么可能？都听见了？怎么可能？玲姐，你怎么知道他是个瞎子？他真救了火？就周凯自己说的啊。而且我看他平常走路也不太利索，火灾这事儿我有印象，是个男的救的。不过他说是他，我想他应该不至于撒这么大谎吧？那可不一定。而且这个人发生火灾后那么久才住进来，玲姐，你不觉得很巧吗？玲姐，你可千万别被有心人骗了啊！搞不好他装瞎，火还是自己放的呢，谁又知道？不会吧，周凯，你一直在骗我！我当初可因为这个还给你减了3个月房租的。哎呦，某些人原来就借着装瞎各种谋福利呢，真不要脸！我早就说过，这个人谎话连篇，根本不可信。而且拿出手机拍视频后，连你朋友都不想替你作证就走了，说明你根本就不是个瞎子。人家要工作，你以为谁都像你一样闲？杜院长，您回来啦！
我们这儿抓变态呢，没打扰到您吧？江海医院的杜院长，晶晶就是在他手底下实习，听说马上又要调去省政府工作，以后高低也是个官儿了。那替员工收拾下某人，还不轻轻松松？周凯这下恐怕是真惨喽。怎么回事？杜院长，是他，这个男人，他偷窥我。院长是吧？总算有个明白人了。你员工说我偷窥他，可他连证据都拿不出来，怎么说？你……我看这件事情是个误会，我相信盲人周凯没有偷窥。我看这件事情是个误会。杜院长，不过我找人查了一下，2年前公寓并没有任何的火灾信息，难道是周先生记错了？这件事情一宣扬就变了味儿，你查不到很正常。鬼才信。对，查不到很正常。我相信周先生没有偷窥，也相信周先生2年前救了火，更相信周先生在救火损失一双眼睛后，自愿不宣扬，自愿戴上一眼，当个低调活菩萨。反正我信了。杜院长，这你可就冤枉人了。玲姐刚都说了有火灾这事儿。公寓里是发生过火灾，但那男的救完人就直接进医院了，再没消息，我也不确定。哼，救了整栋公寓的人，这么大的事儿，居然没一个人知道是你救的，这不蹊跷吗？是啊，而且还刚好因为救人变成了瞎子，又刚好住进来，有这么巧？杜院长，依我看，这人就是撒谎成性的。你看他这双眼睛生龙活火的。我戴的就是一眼，只是比较逼真而已。对，我说我信啊。各位街坊邻居，你们啊，一定是误会他了。杜院长是个体面人，不想揭穿你而已。我就忍不下这口气。姓周的，既然你说你是义眼，要不摘下来给大家看看，否则大家可怎么信你？你们知道护理一次义眼要花多少时间和精力吗？钱我出了，我出双倍，你别不敢摘啊！既然这么说，那我就给你们看看。自己看看，这上面的日期是不是2年前？之前的诊断造假还不够，这什么破证件，也绝对是他故意造假的。真有意思，说我诊断单造假不够，现在连残疾证都是造假的。我有那么大本事？人家残疾证都拿出来了，你这姑娘怎么蛮不讲理呢？那你倒是替他解释解释，他为什么不敢摘一眼？你们真是，钱你们能出，那时间呢？精力呢？这样吧，周凯，你把手机打开。你们这些说摘的，先把钱扫过来。别在这整花里胡哨的了，我看他压根儿就摘不了。周凯，我告诉你，你现在说什么我都不会信。你不就是不想承认偷窥我吗？没做过的事，我为什么要承认？杜院长，你要替我做主啊！我真没想到他偷窥完我，居然还能这么大言不惭。我会处理好这件事的。周先生，恕我直言，你的话实在漏洞百揣。我劝你，如果对王晶晶做了什么，还是尽快坦白的好，否则等她的学校和实习单位共同出面的话，就不好收场了。你们是在威胁我吗？好啊，那干脆闹大，越大越好，反正最后后悔的一定不是我。你是想说闹大了，我的名声也会保不住吗？到底谁威胁谁？我跟你拼了！我的残疾证！我的残疾证！你居然敢动手打我！来人！周先生，你未免有些太过分了，有话不能好好说，非要动手吗？大家可都看着呢。我明明在找我的残疾证，你们也眼瞎！你别怕，晶晶，杜院长，我已经叫保安队长张哥了，还能白白让他给欺负了不成？谁在闹事儿？还偷窥？谁这么大胆子？张哥，这儿就是他偷窥人一个20出头的小姑娘，还打他！哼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哎，有话好好说，别动手。
就是你小子在公寓里闹事儿，我看你是活腻了。天哪，这人还真是不一般，居然连保安队长张哥都敢打。2年前要不是你们失职，对于救火不闻不问，我也不会下。报警！我要报警！你确定真的要报警？没错，我的话很难理解吗？像你这种人不受到制裁，根本学不会收敛。好啊，如果报了警，证明我没罪，你们在场攻击谩骂我的，有一个算一个，谁也别想跑。我们可也没说什么呀。我被你偷窥不说，现在就想讨个说法，还要被你威胁，我找谁说理去？我知道，我都知道，你先别难过。行了，你不就是心虚，想激我们别报警吗？谁会上当？就是，难不成还真能把自己眼睛抠出来，证明他是个瞎子啊？既然这样，那咱们就交给警察来评判吧。您好，江市10102号接警员。喂，我要报警，告我自己偷窥。这可不叫报警啊，这应该叫自首才对。他怎么这么淡定？难不成……周凯，其实事情也没必要闹到这个地步，只要你承认做了什么，其他的我可以帮你。杜院长果然大格局啊，都这时候了，还想着帮他呢。谁说不是呢？要真坐牢，那可是一辈子的事儿啊！真的是为了帮我，难道不是因为你们心虚？心虚？我们心虚什么？周凯，你搞清楚，是你偷窥我在先，还装下不承认的。没心虚就好，毕竟警都报了，要是让公职人员白跑一趟，我现在就是有理也没理了。那咱们就等警察来吧。你们其他人还想凑热闹的请便。金静，院长找你再了解些情况。什么情况？你提出报警，等他急了把咱俩说出去怎么办？你都能想到这一点，说明我报警就没错。我怀疑他做这么多就是有别的目的，干脆把他送进去关几天也好。这样以后就算他想威胁咱，把咱俩捅出去，有谁会信？可我看他反应丝毫没在怕的，万一他真是瞎子呢？怎么可能？哼，就算是，我也给他说成假的，我就不信他还真能把眼睛抠下来。等下你找机会煽动几个人进去搜他房间，就说在里面发现了这个，看他怎么说清楚。果然啊，美丽的女人都是有毒的，你比我想的还坏。行了，快去，等下警察来了就不好搞了。各位，我刚刚找晶晶私下了解下情况，她说这个周凯偷窥我，亏了他足足半个月之久，甚至怀疑这段时间自己经常掉贴身衣物也是他干的。真是畜生啊！咱非得好好把他收拾一顿不可。现在警察可能还要一时半会儿，我是想，咱能不能先去他屋里搜搜看有什么线索没？如果真的有，咱也算协助办案，你们觉得呢？我同意。您是院长，比我们懂得多，我看行。你们私自搜查，怕是不太好吧？有啥不好的？杜院长，我跟你一起搜。好，晶晶再怎么说，现在也是我们江海的一员，又还是个学生，遇上这种事儿，我这个当院长的有责任保护她的安全。也谢谢你们了。好了，杜院长，大家都一个小区的，遇上偷窥狂，谁心里没意见？咱们现在就进去。你们干什么？出去！陆先生，我们怀疑你屋里藏了偷窥王晶晶的证据。对，所以我们要来搜一下。
识相点，你自己拿出来也行。你们这是私闯民宅，知不知道？是犯法的！哼，要不是你偷窥人家死不承认，我们犯得着这样吗？你们还要我说多少次？我真的看不见。再说等警察来，一切不都能解释清楚了吗？抱歉，陆先生，晶晶现在情绪很激动，我想等警察过来之前，必须给她点交代。如果你真的没有偷窥，又何必怕我们搜呢？就是，你肯定是心虚。行了，别跟他废话，咱们直接搜。住手！别砸了！怎么，周凯，你现在是打算承认了吗？哼，警察要来，知道求饶了。早干什么去了？倒不是想承认，就是问问你们，必须现在就搜吗？当我们跟你闹呢？你小子不会心虚了，想趁机把证据藏起来吧？那还等什么？咱们可不能让他得逞。搜，必须搜！好，反正我一个人寡不敌众，你们想搜就搜，但是可别怪我没警告过你们。这你放心，有什么后果我来承担。警察叔叔，这里。怎么回事？谁报的警？警官，是我报的警。刚刚你在电话里称要告自己偷窥，怎么回事？自首？不是自首，是帮他告我。没错，警官，这个人最近一直偷窥我，我要告他。有什么证据？这种事，我一个受害者怎么拿得出实质的证据？但是我真的亲眼看见他偷窥我。对，警官，我们都能给晶晶作证。没错，这孩子可是名牌大学出身，工作也体面，都住这儿好久了，不可能说谎。倒是他最近刚搬来，结果就出这样的事儿。警官，你们可得把他抓走，好好审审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周凯。对于他们的指控，你有什么想说的？我发誓，我绝对没有偷窥他，是他一直在诬陷我。那请问这个女士内裤你怎么解释？你怎么发现了？我……那个是我的，你这个死变态，我就知道是你。这位女士，请你冷静一下，把事情交给我们处理。周凯，你有什么想说的？警官，这不可能，是他们在陷害我。事到如今，你还要狡辩吗？这可是我刚刚亲自从你的衣柜里搜出来的。我的房间绝对不会出现这种东西。王晶晶，你和你院长商量好诬陷我的吧？你少在这倒打一耙！明明是你偷窥我，被抓出来还一直狡辩。周凯，现在证据确凿，你还不肯承认吗？你真是没救了。真没想到，我怎么会把房子租给你这种人？原本以为只是场误会，现在看来，他们两个早就故意设计好的吧？警官，我可以证明那些东西和我无关，我没有偷窥他。不信，你们可以查监控，我房间内外都安装了监控。周凯，事到如今你还不肯承认你说谎吗？瞎子为什么会在房间装监控？说自己因为救火变成瞎子，结果没一个人给他作证，这咋可能？哪儿止啊！还一直骗人说他戴着义眼呢，心眼多死了。周凯，他们说的是真的吗？是真的，但是这一切我都可以解释。行了，还解释什么？警官，这个人偷窥我们江海医院的实习护士，还一直在撒谎推卸责任。我建议你们尽快采取措施，还我员工公道。周凯，先跟我们走一趟吧。事情原委之后，我们自会调查清楚。警官，你们搞错了，撒谎的是他们，我真的看不见，也真的戴着义眼，你们都看不出来吗？有什么等去了警局再交代吧。走。警官，不能再查查吗？我相信小周这孩子心眼不坏的。大爷您放心，我们只是请他回去调查情况，不是真的要抓他。走吧。好，既然你们不信，那我就亲自摘下我的义眼，看看究竟是谁在撒谎。警官，现在您怎么看？
然真是个瞎子。我说什么来着？周凯就不是你们口中说的那种人。早把一眼取出来不就好了？哪至于闹这么大误会？就是，我们这不也是担心人小王一个女孩子的安全吗？可能是我搞错了吧，搞错了。原来真是晶晶同学多虑了。周先生，我替他和你道个歉。既然是一场误会，大家就散了吧。下次有什么矛盾，尽量先私下解决。是，警官说的有道理，麻烦您这么晚专程跑一趟了。警官慢走。等一下，警官，刚刚是我替王晶晶报的警，现在我要报警。哦，你也要报警？对，我要报警告王晶晶诬陷罪，她诬陷我偷窥。你告我？你疯了吧你死瞎子！有问题吗？我明明什么也看不见，你却三番几次的说我偷窥你很久了，这不是诬陷？对呀，误会一次还行，难道次次都能是误会？我平白无故诬陷他干什么？还不是他经常站窗边，我害怕不行。可站窗户边也不能说是人家在偷窥啊，害得大家一块帮你。行了，依我看这事儿就这么过去吧，都是邻居，各退一步。凭什么各退一步？好，你说这话，那他的一眼就你赔。哎，跟我有啥关系？行，你们爱咋闹咋闹，好吧。你干什么？一副破一眼而已，赔就赔了，有什么大不了的？王小姐愿意赔偿就好，不过不着急，具体责任划分，咱们可以等判决居书出来以后再赔。你没完了是吧？我都要赔你一眼了，你还告我？当然，这是两码事。行了，就当是我弄错了，大不了我再赔你点损失费，加上一副一眼，2000够了吧？2000，王小姐，你知道我这副一眼是怎么来的吗？不就一副破一眼，能怎么来？你该不会是想趁机坑我吧？哼，王晶晶，你听好了，我这副一眼可是荣老书记送的，全世界仅有一对，你怎么赔？当初荣老书记念我救火有功，专程托人为我打造了一副一眼。你说你要赔，可是它无价。我小周，真没想到你这一眼原来还有这渊源呢，那估计就不止赔钱这么简单了。要真是荣老书记送的，那王晶晶岂不是摊上事儿了？谁说不是呢？小王先前一直揪着周凯偷窥他不放，还说他装瞎，谁咽得下这口气？你们，警官。现在我不光要告王晶晶诬陷罪，还要告她刻意损坏他人财物。我要她原封不动地赔我一副一模一样的一眼。什么？哦，你说是荣老书记送的，就是他送的？怎么可能？再说我怎么诬陷你了？就算你是瞎子没错，谁能证明你是为了救咱们公寓的火才瞎的？这倒是啊，周先生。你先前口口声声说你是为了救咱们公寓的火才失去的眼睛，现在又贸然借荣老书记的名头，是不是有点太刻意了呢？哼，我早就说他图谋不轨了，救了整栋公寓的人这么大件事儿，2年前不说，这时候突然冒出来领功，什么居心你自己清楚。说的也是啊，玲姐不是还因为这个给他减了3个月房租吗？怎么，看我跟你较真你没理，又开始搞诬陷这套了？谁诬陷了周凯？那你倒是和大家说说，有什么证据证明2年前是你救的火呀？说不出话了是吧？被我猜中了。周凯，我现在合理怀疑你变瞎根本不是因为救火。晶晶同学说的有道理，周凯，你确定2年前公寓失火真的是你救的吗？不是我，难不成是你？好，你说是你，那请问在座也有不少很早就住在这栋公寓的人，为什么他们不知道？房东玲姐之前不都说了吗？当初那小伙救完人就直接被送进医院了，大家不知道不是很正常？别以为你一把年纪说话就有用了，你从头到尾一直在袒护他，他到底给你啥好处了？哎，你这说的啥话？他能给我什么？我就是看不惯你们这么欺负人。谁欺负谁了？我还没说他倒打一耙呢。够了，王晶晶，李大爷是好心帮我，有什么你冲我来，
我们没你说的那么龌龊。叔叔阿姨们，没错，周凯是看不见，可他一直说是自己救了大家才变成这样，话里话外都想提醒我们欠他人情，你们难道不觉得他很可疑吗？我说怎么怪怪的？感情这小子是想强调这个啊，真是小看他了。先不说他啥目的，要真是他救的，我肯定感谢。可问题根本没人能证明是他救的。行了行了，这有什么难的？警察同志不就在这儿吗？这种大事一般都有备案的，让他帮着查查不就知道了。各位别着急，我先让局里的同事调查一下，应该很快就会有结果。小周，你放心，警察去查了，别怕，是你怎么都说得清。谢谢您，李大爷，谢谢您这么帮我。要真是他，估计早就吹得漫天飞了，会藏到现在？别在这阴阳怪气了，等查清楚，如果不是我，你再来骂我也不迟。已经拜托局里在调档案了，请你们等一下。麻烦了，警官。群里问了半天，他们也只说2年前是发生过火灾，至于谁救的都不清楚。警察叔叔，我看啊，也没有查的必要了。这不明摆着某人居心叵测，冒充救火英雄，想伸手要好处吗？我要什么好处了？如果3个月房租能换一双看得见的眼睛，这好处给你，你要不要？看看，你这不就是嫌药少了还不够吗？怎么着，还要我们大家都补贴你？小王的意思该不会是他故意说是咱们的救命恩人，想拿这个借口赖上咱吧？可不是呢，咋的？关键2年前他救完人没消息，现在突然冒出来，让人怎么信啊？当初失去眼睛后，我消沉了很久，所以一直不肯露面。后来好不容易接受了这个事实，事情已经过去小半年了，再宣扬也不好，况且我也不需要，就这么简单。小周啊，这2年真是苦了你了。我当时就随口一提而已，是房东玲姐人好才主动给我减的房租。不需要，还专门在租房的时候说自己救了公寓的火。对，周先生肯定就是随口一提，没别的意思，是玲姐人好才给的他福利。至于我们其他人，现在知道了，要还没什么表示，可就是人不好了。少巧言厉色了，杜院长，我有说过这话吗？不过你们俩今天从头到尾一唱一和的，到底想干嘛呢？是有什么事儿不方便让大家知道吗？喂，你说不过就开始造谣是吧？杜院长不过是担心我一个实习学生在外吃亏而已。周凯啊，这话就是你不对了。杜院长和晶晶平常都跟大家朝夕相处，他们不可能的。你们想哪儿去了？我是说杜院长该不会还是王晶晶什么亲戚吧？这么袒护他。我和他的关系用不着你评判，你还是先想着怎么说清你自己的事儿吧。喂，小刘，有结果了吗？救火人是……抱歉，赵警，后续档案还在调取，请稍等。没关系，等呗。我就不信世上有这么巧的事儿，还真是他救的。谁说不是呢？发生火灾那会儿我也在，可也没听说救火人成了瞎子呀。反正我是越想越不对劲儿。不过要真是这小子冒充，那我可就不客气了。出来了，赵警。档案显示，救火人是一名恰好路过的男外卖员，名字叫……出来了，赵警。档案显示，救火人是一名恰好路过的男外卖员，名字叫……奇怪，这上面竟然没有记录救火人的名字。好的，小刘，我知道了。没关系，警官。其实我早就预料到我的名字不会记录在册。当然不会写你的名字了，因为那个人根本就不是你。王晶晶，你到底想说什么？听到档案上没记录名字，你开心死了吧？这样你就又能继续冒充别人了。我说的有错吗？警察叔叔查之前你不敢作声，发现没有名字，你又开始说自己早预料到了，这
不是找补是什么？周凯，你倒是说说原因啊！哪儿有啥原因？摆明了他也不确定档案写的到底是谁，才一副做贼心虚的样子。这么解释倒是一切都说通了。周先生，如果你真的冒充了别人，我劝你还是趁早承认吧。当时那场大火少说也救了好几百号人，难道你不怕这些人知道都来谴责你吗？周凯啊，你要是生活真的有困难，就直接跟大家说，可千万不能干这种事儿，寒了大家的心啊！我同意玲姐说的，当初那名小哥可是深入火海，拼死才把我们救下来，事后还不求任何回报。这样善良仁义的人，如果被有心人利用，那我说什么也不会放过他。跟他废什么话？这种人人品有问题，指望他承认自己撒谎，除非太阳打西边出来。有道理。那要不王小姐，你替大伙把当年救火的那个人找出来，好揭穿我，这样就算我想不承认也没办法呀。我怎么找？我哪知道是谁？既然你不知道是谁，又凭什么一口一个否定是我呢？我就觉得你不是，人家当初救了火却只字不提，说明他不惊不怖，大义无声。会像你一样为了一点好处就时刻把救人的事挂嘴上吗？2年前救完人不辞而别，连警局档案都不想留下名字，2年后突然冒出来，还偏偏搬进同一所公寓，确实太巧了。可这么大的事儿，万一不是周凯，他说谎就不怕被人戳穿吗？谁说不是周凯？我手机里还存了他之前救人的新闻呢。喏，不信的话你们自己看，这上面是不是写的周凯？看看，你们都看看，这上面不写的清清楚楚是周凯救的火吗？还真是周凯。那这么说，2年前就是他救了我们，还变成了盲人。等会儿，这上面只写了周凯2个字，连个照片都没有，怎么就能证明是他了？小姑娘，你这就有点强词夺理了吧？大爷，您先别急着激动，这世界上同名同姓的人那么多，况且他这2个字也挺容易撞名的。退一万步讲，某人为了冒充想改个名字，也不是什么难事吧？你是说为了点蝇头小利，我要专门花这么多心思吗？未免太看得起我了吧？那谁说的准？要是几个字就能证明是你，岂不太容易造假了？我看这新闻确实不太可靠。现在这年头，谁还信单纯的文字料啊？不会吧？要真是杜院长说的那样，那这个周凯城府也太深了吧？等会儿，这地方不就有个照片吗？最下面那个角角，你们看是不是？是不是？我说什么来着？你们自己看，这照片上的人是站在咱们面前的周凯吗？哎，嘿呦，我的眼睛可没瞎，感情某人还真是冒名顶替的啊！我早看出来这小子是个刺儿头，没想到胆子这么大，居然当着警察面还敢撒谎。我再说一遍，我没有。当初那场大火烧了整整4个小时，要不是我一边救人一边报警，地美公寓早就被烧成渣了。你们又怎么可能还完好无损地站在这里？先不说你有没有这么神通广大的本事，我想问问周先生，直到现在居民群没消息，警局档案没记录，就连网上唯一一篇相关报道都不是你的照片，你到底凭什么说是你救的？想让我费劲巴力的自证，没门儿。反正我现在说什么，你们俩都只会一口否认，傻子才会陪你耗。有本事就拿出不是我的证据。我还是那句话，你们要觉得是我冒充别人，就主动把那人找出来和我当面对质。我周凯发誓一定奉陪到底。哎，我看行。杜院长，您是江海医院的院长，这马上又要当官了，关系网可比我们强，要不您帮大伙查一查。是啊，杜院长，咱们这里边属您最能耐。要是把英雄找出来，我们也好当面感谢他呀。找就找，杜院长，找给他们看，刚好还能揭穿掉某人的真面目，看他怎么嚣张。怎么样，杜院长？要不您就随了大家的意愿，谁让您这么优秀呢？周凯，你闭嘴吧！别以为你用激将法我们就会上当，现在是你自己百口莫辩。这也不能赖我呀。邻里邻居的不也都想找到真正救火的人报恩感谢吗？
是啊，杜院长，您就帮帮大伙儿吧。其实要找到2年前救火的人也不是什么难事儿。可是什么？可是只怕某些人早就料定了咱们根本不可能找到他。我怎么越听越糊涂？杜院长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难不成这个盲人周凯还有通天的本事，能把人藏起来不成？要不说周先生才是真正的头脑聪明呢。各位，我有一个大胆的猜测，我怀疑当初救了咱们的人早就已经死了。死了？够了，麻烦你别再在这儿胡言乱语，根本没有的事儿。我说你怎么底气十足的让我找出对方和你对峙？不就是因为知道人死了，大家死无对证吗？无论你再怎么肆无忌惮的冒充，都不会被人发现。我明白了，难怪当初救火的人一点消息都没有。如果早已离世，一切不就解释通了？没想到，真没想到，那么好的一个人，怎么就死了？所以这小子趁恩人离世，故意利用他是吗？畜生啊！你简直不得好死！跟这种人有什么好说的？你看他多有心机，还指望大家相信他呢。周凯，这下你彻底没话说了吧？老实交代，你是不是故意冒充别人博同情？就连你的眼瞎，其实也跟这场大火毫无关联吧？是。又怎样？周凯，你怎么能做错事了还这副态度？你对得起我吗你？我真是走眼看错人了。警察同志，你们都亲眼看到了吧？这人品行不端，你们赶紧把他抓走，好好审审。别激动，小周啊，有什么你就赶紧和大伙儿解释清楚。我不信你能做出这种事儿。这么说，你是承认了？可这跟我要告你又有什么联系？是不是又有什么关系？我就算冒名顶替别人，一没偷二没抢，又不犯法，顶多受到点道德谴责。你说这话什么意思？王晶晶，你以为我不知道你说这些的用意吗？不就是想倒打一耙？可惜你如意算盘打错了。今天无论如何我都要告你，然后查清楚你究竟为什么要诬陷我偷窥。不对，这新闻写的根本就不是地美公寓的火灾。我也是刚才瞥见标题才发现地址对不上，之前就看到是火灾报道，又写了周凯的名儿，还以为对不住啊，兄弟。那这是不是也不能证明周凯顶替了别人啊？确实不能，所以我再次劝大家都冷静一下，不要言语行为过激。警官，那我们的恩人到底还活着没有啊？倒是给个准话啊！这个我们目前也无从得知。不过刚刚王小姐和杜先生也只是猜测，没有凭证。不是真的就好，老天保佑，一定要让咱们的恩人平平安安。对，好人有好报，恩人一定不会有事的。我信你们这一刻是真心的，可为什么你们不愿意多相信我一点呢？好，就算恩人活着，可以掩盖不了周凯冒充他的事实。叔叔阿姨们，你们难道打算就这样放过他吗？要是让恩人知道，咱们不就成白眼狼了吗？说的也是啊，这事儿周凯确实做的不对。你说你眼睛瞎了，要是好生说，大家未必不会帮你。你千不该万不该骗人啊！要我说几遍，你们不信就闭嘴。现在是我算账的时候。警官，我申请立即起诉王晶晶女士。王晶晶女士，麻烦你先跟我们走一趟吧，其他的事我们稍后再做出处理。听见了，与其想着怎么一个劲儿揪我的身份，不如先担心下你自己。周凯，你未免也太斤斤计较了，他不过是个20出头的学生，没必要这么针锋相对吧？但凡你们不把事情做绝，我至于这样。要怪就怪他自己。不就是一场误会，至于吗？你是不是看我是学生好欺负？杜院长，你得帮我啊！怎么会是误会？倪院长刚不还从我房间里找到了你的内裤吗？我也想知道他怎么来的。奇了怪了，这东西还能凭空出现不成？哎，该不会你们俩？我们俩能有什么事儿？大爷，您这话可不能乱说啊！我说啥了？我这不什么话都还没说出口吗？有道理啊，他都是瞎子了，总不可能真有本事去偷到人小王内裤吧？那这么说，岂不就是杜院长？我之前没看仔细，其实这内裤不是我的，只是款式比较像。嘿，你这小姑娘真有意思，一下说偷窥，一下说拿你内裤，现在又都说不是，你把大家都当傻子糊弄呢，嘴里没一句实话。没事，李大爷，到底是谁的，怎么来的，查查监控就都清楚了。某些人赖不掉的。我是想说，咱们刚刚这一出已经耽误人家警察很多时间了，
要再无理取闹，这不是妨碍公务吗？有什么不如咱们就自己私下解决。要不说人家杜院长识大体呢，我也是这个意思。先前你们针对小周可不是这么说的，依我看就得告，把事情都当面搞清楚。好，告就告，但是我现在还是学生，我要叫我的监护人一同协商解决。你确定吗，晶晶同学？如果事情闹到家长层面，可就更难收场了。我确定，他不就是仗着我一个学生好欺负吗？我咽不下这口气。如果你早把一眼摘下来，我也不至于误会你偷窥我。我只是想多保护自己，有错吗？喂，爸妈，我被人欺负了，就在我租的公寓，你们赶紧过来一趟。周凯，我最后劝你一句，差不多就收手吧，闹到最后谁也没好处。杜院长，你声链有些颤抖，是紧张吗？还是害怕？我哪有？我紧张害怕什么？我是为你好才衷心想劝你。这样最好。不过杜院长你就不用替我操心了，让他喊。既然这样，那咱们就等你的监护人到场吧。现在到底啥情况啊？熄火啦？人家周凯较真儿了。要我说，他们一开始确实太过分了，还闯进家里。是谁欺负我的宝贝女儿晶晶啊？爸妈，你们终于来了。听说晶晶爸妈是搞建材的，家底还挺厚实，怪不得要找来撑腰呢。估计也是个普通人根本惹不起的人物啊！王先生、王夫人好，我是王晶晶所在实习医院的院长，我叫杜子峰，幸会。就是他，爸妈，那个瞎子，他欺负我还要告我。晶晶来的路上已经发消息，把事情都跟我们说清楚了。就是你要告我女儿？是，怎么了？哼，我女儿清清白白，任你告，我自会为她请最好的律师。可你在告她之前，是不是也应该证明一下自己的身份？这个简单，需要看我身份证。早说啊，我现在就去给你找。你有病吧，周凯？都这个节骨眼了，你还有心情开玩笑？人家说的也没毛病啊，证明身份不看身份证看什么？行了，小子，我也不跟你整那虚头巴脑的，说吧，要多少钱才能撤诉？这些够吗？哼，有钱人就是好啊，张口闭口都是直接拿钱来做交易。别把自己说的多清高似的，你不也为了好处才冒充救火英雄？既然这样，那我也不客气了，我现在就开出我的条件。这么快就办妥了？我还以为有的人真的只为给自己争口气呢，看来骨气也不多嘛。从他把眼瞎的事儿也嫁祸给大家的时候，我就猜到他是想要钱了，可惜看不上我给的。女儿啊，你就是心地太善良，人善被人欺，以后遇到这种事儿，趁早告诉我们。知道了，妈妈。那这个周凯现在开口要钱，是不是就坐实了他撒谎骗人啊？哼，当然了，一个瞎子能惹出这么多事儿，一看就不是什么善茬。别磨叽了，赶紧讲条件吧。你以为我们的时间跟你一个瞎子一样多？你这人说话也忒难听了。有钱咋了？有钱就了不起？这些钱我都不要，我只要一副义眼，就是你女儿踩坏的那副。嘿，小子，眼睛瞎了，怎么脑子也跟着变傻了？知道这是多少钱吗？摸摸有多厚？我这些钱都够你买好几副高级义眼了。那又怎样？我说了，我只要我原本的那副。好，这是你自己说的，可别说我欺负残疾人，这点钱赔你那副破义眼。够了，周凯，你还想闹到什么时候才肯罢休？你凭什么推我爸？怎么欺负我不够，现在还要欺负我家人吗？王晶晶，我很好奇你和你爸妈说了那么多，就是没告诉他们我这副义眼是怎么来的吗？这义眼
可是省政府的荣老书记亲自托人打造送给小周的，现在被你女儿给弄坏了。晶晶啊，他说的真的假的？爸，其实我也不清楚。完了，你怎么不早说？公司最近正要参与政府招标呢，你这不是闹呢吗？你先别急嘛，老王，把事情搞清楚再说。那荣老书记是什么人？你平常见一面都难得很，他一个瞎子。哎，对呀，小子，差点就被你诓进去了。你吹牛也不打草稿的。如果我说我有证据呢？什么证据？你们应该不知道，每一副义眼生产出来都带有编号，如果是单字母，就代表是普通厂家生产，而我的那副是3个 A， 代表国家专业生产，全国仅有1副。是3个 A， 没错，小周没骗人，不信你们看。你这有什么说服力？大家都不知道，万一又是你特意编出来骗大家的呢？对呀，你以为3言2语又能把我们糊弄过去呢？这小子撒谎也不是1次2次了，咱可别轻易上当。不用怀疑了，周凯说的是真的，这副义眼可以确定的确是由国家机构专业生产的。赵警官都帮我作证了，你们要还不信，该不会又说是我给他好处了吧？那也不能证明这义眼是荣老书记亲手送给你的。各位，你们都知道我马上要进省政府工作了。说来也巧，之前面试我刚好和荣老书记的秘书打过照面，我现在就可以打电话向他确认。周先生，你还有什么要说的吗？现在承认或许还来得及。杜院长请便。不过，电话那头的回答未必是你想听到的。死到临头还嘴硬，杜院长打，让他彻底死心。喂，您好，哪位？李秘书您好，我是杜子峰。上次在省政府面试时我们见过，不好意思这么晚打扰。我有一件紧急的事儿想向您求证一下。哦，你好，什么事儿？请说。是这样的，有一位盲人，他兼任2年前荣老书记曾亲自托人为他打造了一副义眼。我想请问是否有这么一回事？盲人？什么盲人？荣老书记这几年确实资助过一些人，但我从来没听他说过有什么盲人义眼的事儿。你搞错了吧？好的，李秘书，打扰了。小周啊，说了几次电铃声直接去打报告，不要擅自接电话。对不起，李秘书。对了，刚刚有个叫杜子峰的人打过来，问什么荣老书记有没有给一个盲人送过义眼，有这回事吗？糟了！听见了没有，周凯？人家根本就不认识你。好啊，你小子果然城府够深，连我都差点让你给骗了。还好杜院长火眼金睛，又有人脉，要不我们还真不一定戳得穿你的谎言。我就说嘛，他怎么可能认识荣老书记那种大人物？这人也太不要脸了！现在是冒充救火英雄狗，竟然连这种谎也敢撒！周先生，现在人证物证俱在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杜院长，你真的认识李秘书吗？你想说什么？要是真认识，怎么会连李秘书的声音都听不出来？刚刚接电话的分明就不是李秘书。周凯，你找借口还能再蹩脚一点吗？你是说人家杜院长马上当官的人了，不认识李秘书，你一个死瞎子认识是吗？王夫人，请你和你的家人注意措辞。反正你们谁要还觉得他说话可信，尽管信去吧，到时候再被骗，可怨不了别人。周凯，我只留你到今晚，明天一早你就给我搬出去，我这容不下你。
房东林姐，你现在让我搬出去，我怎么搬？我们签了合同的，你不能毁约啊！谁让你骗人？要毁约也是你毁约在先。林姐，别听他吓唬你，干得漂亮！王晶晶，我忍你很久了，我究竟哪儿惹到你？你要对我赶尽杀绝？怎么？你又想动手？警察叔叔可在这儿呢，你再敢动我试试！周先生，你别激动。哎呦，都成瞎子了还这么不安分，你这摔倒可怨不得别人啊。你们简直欺人太甚，实在太好笑了。当初周凯救人，在医院躺了整整3月，才勉强捡回来一条命，我们同事都知道。而你们这些所谓的从他手里救回来的人，竟然就这么对他！他冒充别人那么久，还没过够瘾吗？竟然还专门找你来跟着他一起演戏。好，既然你们不信我，他想跑，快抓住他！这是荣老书记，还真是，我之前在新闻上见过荣老书记，就是他。那这么说，周凯真的认识荣老书记，一眼也是他送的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李秘书电话里都说了没这回事儿，你们还怀疑吗？我明白了，这图是 P 的。现在 AI 技术这么发达，P 张合照算什么？有道理。而且大家看，这合照的背景是省政府大楼，那种地方他怎么可能随便进出？我就说嘛，一个瞎子怎么可能认识那种大人物？这照片肯定是假的。好啊，小子，你不仅冒充救火英雄，连和领导的合照都敢伪造，胆子不小啊！照片是假的，那这些军章呢？也是我造假的？你们都睁大眼睛看看，这是市级见义勇为军章，这是省级的，这些东西能造假吗？这看起来不像是假的。现在假勋章网上几10块钱一枚，想要多少买多少，还能定制呢。警官，麻烦您给大家看看，这东西是真的假的？抱歉，我暂时无法辨认，具体可能需要带回局里找专业同事鉴定。人家警察的意思还不够明白吗？要是真的，至于需要专业鉴定？王夫人，我的话并没有别的意思，请你不要过多联想。别的不说，大家想想，如果周凯真是救火英雄，他还收藏着这些能证明自己身份的照片和军章，为什么不早说，非要等到现在才拿出来？有道理啊，藏着掖着到现在，不就说明是假的，不敢拿吗？那请问我造假这些东西的理由是什么呢？俗话说演戏演全套，你心机那么深，估计就想着等到万不得已被人戳穿真面目的时候，你好拿出来证明自己啊！你笑什么？我笑你，王晶晶，你真的好蠢啊！你们确定真的想知道我为什么藏着这些东西迟迟不肯拿出来吗？别卖关子了，周凯，你以为你现在搞这些假把式就能洗白吗？少做梦了！我可从没想过洗白，真正想洗白的，应该另有其人吧。各位，其实我一开始就没想过自证，
因为我总隐隐觉得某些人一直在故意栽赃陷害我，所以无论我说什么，他们都会矢口否认。所以我等啊等，等啊等，越来越笃定，我的猜想是正确的。那你给我们看你家监控是什么意思？还记得我一开始就说，我家里出现女士内裤很不对劲吗？我现在可以很明确地告诉大家，我被陷害了。小周，你说的该不会就是这一屋子里除了他俩还能有谁？谁还记得当时那个内裤好像就是杜院长拿出来的？周凯，你这才是胡说八道，是诬陷！我可以告你的，我要告你侵犯我的名誉权！别急，等警官先处理完我的，你再告也不迟。现在，我要调监控。警官，不好意思，我想耽误你们一点时间，和我一块看看监控。可以的，周先生，你把监控调取出来吧。得亏当初有朋友提醒我，住1楼容易招小偷，让我买个监控好抓人。没想到小偷没招来，反而招了个千里送内裤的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被查出来就全完了。你跟妈说实话，她手上是不是真有你们陷害她的证据？那内裤到底怎么回事？杜子峰怎么会拿你的内裤？妈，晚点我再跟您解释，先帮帮我，求你了。找到了。这是杜院长进周凯卧室搜东西了。你们看他背对着门，鬼鬼祟祟的干什么呢？怎么回事？手机没电关机了。哎呀，怎么会这样？不好意思，警官，请你们等一下。李大爷，麻烦你帮我充下手机。来，给我吧。各位，今晚的事儿大家都看在眼里。这个人从头到尾没有一句实话，先别说什么有人诬陷他拿内裤的事儿，我现在怀疑2年前那场火灾都说不定是他干的。你说什么？王晶晶，你可以诬陷我偷窥，可以诬陷我冒充英雄，但你不能拿那场火灾开玩笑，那可是几百条人命。我开玩笑？那你怎么解释所有的证据都对不上，你却又偏偏每一步都下了棋？除非当年那场大火就是你放的。什么？检测到2小时前周先生一眼里安装的电子芯片被损坏了。他人现在在哪儿？会议暂停，备车，马上去地美公寓。放火？这有点离谱了吧？是啊，王晶晶，你真是梦到哪处说哪处啊！你笑什么？我说错了吗？你从头到尾都在撒谎，谁知道那场火是不是你放的？那我倒要问问你了，如果是我放的火，我为什么要救人，甚至不惜把自己弄瞎？而且，你刚才不是口口声声说我冒充别人吗？怎么现在又变成是我放的火了？按你的逻辑，我到底是冒充英雄的骗子，还是放火又救人的疯子？我意思是，你有可能是放火之后又假装救人，想博取同情。对，这种案子不是没有先例。好啊，那请杜院长举个例子，哪个案子是放火的人把自己眼睛烧瞎的？
笑死我了！这两人说话都不带脑子的。周凯说的对，你们一会儿说他冒充，一会儿说他放火，到底哪个是真的？反正他肯定有问题。行了，别废话了，咱们继续看监控，看看究竟是谁有问题。看什么看？大半夜的，少在这儿装神弄鬼。王夫人，请你配合。配合什么？你们警察不是说要带人回去调查吗？要查也是去警局查，凭什么在这儿让你们看手机？说的对，盲人周凯，你要是真有理，监控应该交给警方作为证据，而不是在这儿当众播放，搞什么舆论审判？舆论审判？别以为你是院长就能乱用词了。刚刚你们一群人围着我口诛笔伐的时候，怎么不说舆论审判？行了，别跟他废话，要查就回局里查，我们没义务在这陪他耗着。行啊，那就去警局，反正监控在手机里，跑不掉。站住！你以为去警局就完了？你其他的事儿还没给我们一个说法呢。什么说法？我女儿清清白白一个大学生，被你诬陷成什么了？你话里话外居然还想说她跟她实习单位的院长有一腿。我告诉你，我已经联系了电视台，他们马上就到。哦，你这是要帮我上新闻？帮你？哼，我们要曝光你这个骗子，冒充救火英雄，伪造领导合照，还造谣我女儿。你这人要放古代千刀万剐都不为过。王先生，让媒体介入确实是个好办法，但只怕有些人颠倒是非的能力太强，反而会损坏晶晶的名声。我看，要不还是算了吧。闹大又怎样？我们家晶晶行得正，坐得直，怕个屁！既然记者来了，没理你也要给我装有理，把气势拿出来，别怕。你们有病吧？事情还没搞清楚就要上新闻？就是，你们这不是想把事情闹大吗？请问哪位是周凯？我们是市电视台的，接到爆料说这里有冒充救火英雄的事件。听说他还伪造了和省领导的合照，能接受采访吗？就是他冒充2年前地美公寓火灾的救火英雄，还伪造了和荣老书记的合照。周先生，请问你有什么要解释的吗？我想问各位记者一个问题：你们来之前核实过爆料人的身份和动机吗？一个诬陷我偷窥、闯进我家、踩坏我一眼的人，他说的话，你们就这么信了？你胡说！谁诬陷你了？警察在这儿，监控也在我手机里。各位记者朋友，如果想要真相，不如耐心等调查结果，到时候谁是骗子，一目了然。警察叫来还不够，现在把记者都请来了，一大屋子人。老公，他不是说今晚加班吗？怎么一直待在别人家里？他为什么在帮一个女学生说话，还这么激动？哎，老婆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怎么来了？你不是说今晚加班吗？我这不是听说医院实习员工晶晶出了事儿，作为院长过来看看吗？晶晶，叫这么亲密，院长大半夜的帮实习员工吵架，没见你这样对我过。一个黄脸婆有对你好的必要吗？你说什么？杜夫人，杜院长看我年纪小，还是个学生，为了尽他做院长的责任才帮我，你别误会。对，就是这样。老婆，你别多想，我这就回家陪你和孩子。杜院长，你可不能走啊！你刚不是说要等警察调查清楚吗？现在走算怎么回事？周凯，你什么意思？杜院长回家关你什么事儿？没什么意思，就是觉得杜院长一个已婚男人大半夜不回家，帮一个实习员工伸张正义就算了，明明偷窥的事儿都说清楚了，还留下来不肯走，也太奇怪了。是啊，我也想知道。
杜子峰，你和他到底什么关系？就是同事关系啊。我也觉得只是同事关系，毕竟您是马上要去省政府的人，不会这么没分寸，对吧？还要多久？前面出了事故，可能要堵到天亮。荣老，已经登上僵尸热搜了。打电话给赵警官，让他务必稳住现场，我马上到。是。那孩子受了太多委屈了，这次不能再让他一个人扛。直播间有网友反映，王晶晶实习期间和杜院长早有暧昧，他们还在医院病房。这些都是造谣，是网友乱说的。对，那些都是假的，没有证据的话怎么编都行。巧了，刚才你们也是这么诬陷我的。杜子峰，你最好给我解释清楚。请问王晶晶，你和杜院长到底是什么关系？能具体说说吗？这都是误会。杜院长就是热心肠，帮我们家晶晶而已。对，我们晶晶清清白白，网友听风就是雨的，信不得。怎么感觉杜院长和晶晶俩人确实有点不对劲儿？开始周凯说我还不信，这下我也看不懂了。我警告你们，赶紧把直播关了，不要乱写，否则我告你们诽谤。刚才还一唱一和的冤枉周凯，现在轮到自己也说不清了吧？各位记者朋友，我有个建议，既然这次对面叫你们来，聚焦在我身上，反正我被他们扣的帽子也不止一顶，待会儿咱们就一件件解决。我已经决定正式起诉王晶晶和杜子峰。等会儿我会把自己手上的证据交给警察，我恳请你们持续跟踪报道，到时候事情的来龙去脉以及王晶晶和杜院长究竟有没有诬陷我，一目了然。至于他们俩到底是什么关系，那就不关我的事了。周凯，你凭什么告我？是你有问题在先。我有问题？王晶晶，你从一开始诬陷我偷窥，然后硬说是我冒充别人救火，还把眼瞎的事嫁接到救火上，最后甚至大言不惭地说是我自导自演放的火，你到底想掩盖什么？周凯，你够了！杜院长还有精力帮员工出气呢，我劝你还是想想怎么跟你老婆解释清楚吧。杜子峰，你对得起我和孩子吗？你这个混蛋！老婆，你听我解释，别打了，够了，没完没了了还！你推我！推你怎么了？看在你怀孕带孩子，我平时够忍你了。看看你那副样子，我早都腻了。看什么看？没错，周凯，你说对了，我和王晶晶确实是为了掩盖我们的关系。但那又怎样？我不过是私德有亏，而你周凯，你才是真正的罪犯。杜院长，你跟我女儿，你闭嘴！现在不是说这个的时候，先对付那个瞎子。没错，我和杜院长是真爱，有什么问题？你才是该坐牢的那个。各位记者，各位邻居，我愿意接受道德谴责，但周凯不一样，他冒充2年前救火的英雄，甚至伪造领导关系，骗取政府资源，这是刑事犯罪。杜院长，你这大无敌摆得挺漂亮，可惜你忘了一件事，你没有证据。证据是吗？那请问这是什么？这是我刚刚从消防系统内部调出的火灾记录，上面根本没有你周凯的名字。杜子峰，你在干什么？私自窃取国家机构内部文件是违法的。这怎么能算窃取？我即将进入省政府工作，提前熟悉下自己的业务，不行吗？你真是没救了。还有，刚刚上级已经来电核实，确认了周凯的身份。站在大家面前的周凯，的确就是2年前救下地美公寓大火的人。不可能，这份文件是我亲自调取的，警局档案没有记录上可以理解，
可连火警都没有记下他的名字，怎么可能是他？那是因为荣老书记早就命人把周凯的相关档案封锁了，稍后所有档案会正式公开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我知道了，是你也被他给收买了，对吧？杜先生，请你注意言辞，你刚才的话我已经记录在案。记录就记录，我不怕。周凯，你今天要么拿出你是英雄的铁证，要么就等着坐牢。杜院长，你这么急着给我定罪，是怕什么？怕我翻出你和王晶晶更见不得人的事儿？你少转移话题，现在说的是你冒充英雄，是吗？要不，你们看看业主群里的新东西呢？这谁呀？哎呦，周凯，这是谁呀？怎么可能？我明明删掉了。这谁呀？我知道他，好像才搬来没多久。刚刚李大爷告诉我，有人拍到了你们俩今晚在对面公园里偷情的证据。我想这应该就是你们拼死诬陷我的真正原因吧。杜子峰，你混蛋！我要跟你离婚。还有，医院和政府的工作，你能留住一个，我就不姓严。站住！疯女人，你想干什么？抱歉，杜先生，你不能离开现场。抱歉，杜先生，你不能离开现场。杜子峰，现怀疑你涉嫌诬陷、伪造证据、妨碍司法工程，请你跟我们回去协助调查。你们不能抓我，我马上就是省政府的人了，你们知道我是谁吗？有什么话回局里再说。杜院长，你疯了，还嫌不够丢人？妈，你们不能让他们带走杜院长，我爱他。杜子峰，你个衣冠禽兽！我女儿才20出头，你也下得去手？你把我女儿毁了，你知不知道？毁了她，她毁了我吧！这个蠢货，要不是他先污蔑人家偷窥，我会沦落至此。你这个畜生，还敢倒打一耙！周凯，你别得意，你冒充英雄救火的事还没完，我迟早会证明你是个骗子，骗子！杜院长，慢走，我会等你的证明。没想到杜院长还真是这种人啊！可不是嘛，道貌岸然的，平时装的跟个正人君子似的。不过他说的也有道理，周凯救火这事儿，我还是觉得悬。谁知道呢？反正我现在谁都不信。直播间在线人数已经突破50万了。我认识周凯，他以前跟我一起送外卖的。那次火灾他救人，我亲眼看见的。居然还有人不信，我现在就过去。有人在组织线下求证。各位观众，已经有4位网友声称认识周凯，并且正在赶往现场，其中1位还是专业律师。不可能，这些都是他雇的水军。对，现在网上什么人都有，谁知道是真是假？那我也是他花钱雇的水军吗？这不是荣老书记吗？天哪，真的是他！我只在新闻上见过。小周，荣老书记来看你了。小周，我来晚了，让你受委屈了。荣老，您严重了，我没事儿。荣老书记，您确定他就是当年救火的那个人？会不会搞错了？你是在质疑我？不敢。哼，2年前地美公寓火灾，周凯冒着生命危险救出132人，自己却重度杀伤，双目失明。
这件事儿，我荣某可以用人格担保。荣老书记都发话了，那应该假不了吧？可是他为什么一直不说呢？周凯，周凯在哪儿？兄弟，我来了，我来给你作证。是张伟。对，是我。我是周凯以前的外卖同事，那天火灾我就在附近，眼睁睁看着他冲进火场。你们知道吗？他出来的时候浑身都是火，在地上打滚才扑灭的，眼睛就是那时候烧坏的。周凯哥哥，我是小雨啊，盲人学校那个，你教我们弹吉他，还给我们捐了好多东西，你忘了吗？偷偷告诉你，我的视力又恢复了一点哦。小雨，我记得你，那太好了，以后你可以学更多的乐器了。他不是骗子，他是最好最好的人，你们为什么不相信他？让一让，让一让，我是地美公寓原来的住户。陈岚，是他，就是他。我家在5楼，那天是他冲上来把我背下去的，我永远记得他的声音。我是律师老马，如果周先生需要法律援助，我无偿代理。各位观众，现在已经有多位证人到场指证，事情正在反转。反转了！不可能，不可能！快走，赶紧走！走啊！王晶晶女士，你涉嫌诬陷周凯先生，请你跟我们回去协助调查。我没有诬陷他，爸爸救我！要给我女儿请律师，你们不能冤枉好人！没有人冤枉他，一切按法律程序走。喂，什么？政府要查我们的账？为什么？怎么回事？说是有人举报我们公司偷税漏税，还有消防建材不合格。王老板，做生意的还是要讲良心。王先生、王夫人，关于贵公司的相关举报，相关部门已经立案，请你配合调查。活该，这种无良商家就该查，可不是嘛？看看他们刚才那副嘴脸，有钱就了不起啊！各位，我知道你们心里疑问，为什么盲人周凯的救火事迹一直被封锁？为什么他不早说？因为是我不让他说的。这孩子从医院醒来后，第一句话就是：“荣老，我不想让任何人知道是我救的火，我不想被当成英雄，我只想安安静静地活着。”他失去了双眼，失去了工作，失去了曾经拥有的一切，他甚至不想活了。我们花了很长时间才让他重新站起来，为了保护他，我才命人封锁了所有档案。所以我们问他的时候，他才只是随口一提，他不是心虚不敢提，是不愿提。周凯哥哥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们？我们可以帮你的。我不需要同情，我只是做了该做的事。恩人，我找了你2年，我一直在找你，今天终于找到你了。大姐，你快起来，别这样。傻孩子，你瞒着我们一个人受了多少苦啊！我们刚才竟然还那么说他。我们不是人，恩人就在眼前，我们还帮着外人欺负他。小周，让大家看看你的伤吧。有些事光用嘴说，他们不会信的。天哪，怎么会这么严重？天哪！兄弟，那时候你浑身是火，在地上打滚，我到现在都忘不了。他是为了救我们才变成这样的，可我们却……我们真是瞎了眼。他还那么年轻，为了救我们没了眼睛，没了工作，还被我们冤枉。我还想着要赶你走，我真不是人。你们不必自责，我说过，我做那些事儿
不是为了回报。小周啊，你越这么说，我们心里越难受啊！现在知道难受了，早干嘛去了？一群人堵在他家门口说他偷窥，说他冒充英雄，你们怎么没人信他一句？良心被狗吃了！是我们不对，我们不该听信王晶晶和杜子峰的一面之词。周凯，我跟你道歉，对不起。我也道歉，是我嘴贱，说了那么多难听的话。周凯，以后你有什么困难尽管说。不用了，我说了，我不需要同情。小周就是这样的人，他救人不是为了回报，否则当初也不会什么都不肯要。周先生，荣老已经为您申请了残疾人保障金，还有一套政府安置房，您需要的话随时可以入住。谢谢荣老，谢谢李秘书。周先生，关于王晶晶和杜子峰的诬陷案，我会全程跟进，你放心，他们一定会受到应有的惩罚。谢谢马律师。周先生，请问您有什么想对观众说的吗？我想说的只有一句：人心里的偏见，有时候比大火还可怕。